休息吧。老婆点菜，干妈水妹嘞。想吃桑拿鸡？好久没吃了，桑拿鸡超多粉丝学着做的，全是好评。再来个桑拿海鲜，可以，家里没腻了耶。那就去超市囤货。好，嘿，先拿购袋，走，带你们逛超市去。有些话不知道要怎么老公买点水果吧。2盒蓝莓，西红柿，哎，看都看不到。抽盲盒。那我抽这一盒。哎呀，串椒，它长得好像玩具啊。哪个好？这个今晚吃油麦菜，买油辣，没有油辣子啦。卖完了吗？买一罐泡椒吧。哎呀，这个靓汤鸡，鸡打煲汤鸡，我要去骨的。去骨的，马上帮你打脚了。OK， 车白费来一个。哦呦，这只有点小。啊 ，OK。海草的马铃薯，糖猪，歪七八扭的，这些看起来就规整一些，就拿这个咯。可以。好了，今晚不用煮饭了。夏天到啦，五羊我最喜欢就是香芋。油辣子，油辣子。哎，你怎么躲这里来了 ？OK， 搞定。啊，有个球。到家了，好重啊！哇，搞定，一步一步来，嘿，搞定，油辣子泡椒，剩下的交给老婆，赶紧来弄完饭。虾和贝，嘿，开干开干，先戴围裙，先来处理鸡肉，鸡肉减小一点，等一下好腌制，干净。先来沥一下水分。牛肉，这个雪花亮哦！我看到这个牛肉我就走不动道了，难得遇到一块好肉。虽然今晚不用吃到，来，老婆接过。哎，这肉不吃怎么能放冷藏嘞？能啊，放在海信冰箱的真空头等舱里面，你就放心吧。就算肉在冷藏放7天，也能跟刚买的一样新鲜。过2天再吃的时候就不用提前解冻啦。而且你爱吃的水果，拿他们家的真空魔方盒放进去就自动抽真空，什么时候吃口感都像刚买来一样。这里还能加水制冰，随时都能喝上冰镇饮料，还有 DBD 离子除菌净味呢。以后冰箱里的东西吃得更干净，也更放心啦。还是我老公会挑。那当然啦。哎呀，忘记泡菌菇了，哎呀。把虫草花给分出来，虫草花等一下捞在鸡肉里面，给它盖上，先放这里。哎呦，烫到了！把汤给处理了，鸡骨头干净，好了，下水，好啦，电磁炉，先来把汤给煮上。啊，还有个漏网之鱼，漏网之翅，丢。哎呀，切鸡肉。直接切成条也行，不用切太厚。OK， 来一点盐，一点味精，再来点酱油、胡椒粉一点点，因为要蒸嘛，吃原汁原味，调料就不用下太多。揉，再来点生粉，揉，最后一层油，揉。OK， 炒花，再来一点点菌菇水。揉均匀，等一下虫草花的味道就会进去。揉。哎呀，喂，这样子抽真空，腌制的更快一点。哎呀，好了，等一下就更入味。把菇下去，小火慢慢煮。呀，白贝，还有点车白，洗干净，还有一点冰。好了，最后要上锅的时候再洗一下。还差最后个配菜。小个贡桐，我们老家土豆就叫做贡桐。再来个番薯，红薯要蒸可以不用切那么厚。这就是今晚的主食，最后点油麦菜。哇，老公洗的砧板最干净了。很扎实吧？不干净，得你来洗。我操，明天有屁股干不啾。最后一个酱料，嘿，沙姜和小米辣是必须的。外地的朋友没有的话，你可以在网上买，真的一定要尝试一下沙姜配鸡肉，你会打开新世界的。
它虽然叫沙姜，但是它没有姜味的，它是属于清香型的，配鸡肉真的一绝。啊，搞定。加酱油，再来点小青柠，搓，小青柠也是必须要有的。手动榨汁，再来一颗。其实调味料无所谓的，你们喜欢吃什么调味料都可以，买不到就换你们自己吃习惯的。老婆吃饭喽！哎呀，鸡肉可以拿出来了。回。开大火蒸鸡肉，铺上你们喜欢的菜，随便什么菜都可以，不讲究。番薯，再来点土豆 ，OK， 铺鸡肉。哇，嫩嫩的感觉。嫩嫩的鸡肉。OK， 剩下的下一批盖盖汁，倒计时5分钟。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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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美食嘛，这点时间还是要给他的。搞定，关小火，预备。哇！哈哈哈！开动啦！再来个灵魂料汁，来，粉丝先吃。哇，巨嫩，干净的同学们，再来一口，一定要夹着虫草花一起吃啊！这口感绝了，我跟你说，这个我之前做过，好多粉丝跟着学啊，大家都说好吃的，主要是学起来也不难。第二轮都是鸡翅，得蒸久一点点。开大火，那就7分钟啊！第二波，请粉丝们吃个鸡翅。来，同学们啊，放水好了，这就是今晚的主食。哦，这放水好甜啊！其实这样煮营养很均衡啊，有肉有菜有汤水，还方便还好吃。回，这一口汤是精华来的。哇，来，粉丝先喝这汤。忘记下盐了，不过也不需要下盐了，真的够了，好鲜甜啊！啊，我好喜欢这个菇啊，吃着好酥脆啊！这个是叫啥菇来的？灵感菇。来，粉丝不知道第几次，最后一波，夯巴拉怼下去，再来5分钟，最后一波，好啦 ，OK 了，你们自己夹哈，拜拜喽。